上样品的时候调整了一下啊，来试验，我们选择是正着，就强度是，然后样品正中间，看好之后，这么看设置，我们这里是选择压差，啊，然后压差这里是100。湿度，就这个不用动啊，然后看一下，单位牛公斤，等等，我们选择的是牛啊，然后这里呢就选择是白全，然后图片图片，好了之后就是看测试键。